全新 Move 音乐 App， 俾你将心爱嘅音乐一 click 扫低，建立我的音乐收藏。例如我听紧一张歌单，其中听到一首歌曲特别有兴趣，你可以揿呢个单曲选项嘅星星符号收藏。如果想收藏成张歌单，当然冇问题。又或者系想收藏一张专辑，都系一揿就得。要紧贴心爱歌手嘅各种内容，当然冇难度啦。之后到选单我的音乐入面嘅收藏嗰度，你就可以揾到刚才储低嘅项目啦。你仲可以用随便播功能，佢会将你储低喺我的音乐嘅所有歌曲一次播放，而且你可以将项目依自己心水排列。譬如我想将我的歌单放到最顶，可以先按右上角呢个掣编辑，将项目拖到你想到嘅地方，再按剔号完成，一切由你自选。